这是公视第一台，刷落来请收看咱的新闻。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2月17公视第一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咱先来看今仔有啥物新闻重点。早上，屏东县万丹乡第88线快速道路发生3台车拢做伙连环车祸，一个驾驶落车要抗警示牌，轰弄死。美国国务院更新官方的网站，甲美国5年来无支持台独的言论态度。美国国务院强调，美国一中政策无变。有消息指出，美国甲俄罗斯的官员按说明仔载要伫沙特阿拉伯来见面，讨论乌俄战争收煞的谈判。来看南部88线的快速道路，佮北部的国道1号路段，拢发生真严重的车祸。第88线伫昨暗有2台汽车相撞，驾驶落车要抗警示牌，煞去互车弄死。国道1号伫今仔早起有一台轿车故障停伫中线的车道，嘛互后壁的货车弄着，驾驶嘛不幸过往。汽车倾业开伫88快速道路顶悬，雄雄看到一个人倒伫路面，驾驶赶紧报警，煞已经未赴，拖开的人已经互警察车告过。6、7台压过他，还有一台大货砂石车，对，大货车那一种的都来不及啦。第88线万丹路段昨日深夜10点外发生严重的车祸，2台开向高雄的车发生车祸，后车驾驶落车放好警示牌，伫分隔岛边等待的时阵，煞互后壁的车弄着，飞去对向车道，山落来阁互其他的车交过。警方到的时阵已经明显死亡。两车驾驶在摆放完三角警示牌，于分隔岛旁等待警方到场时，遭后方另一部自小客车闪避不及撞上，其中张姓女驾驶遭撞飞至对向车道。警方表示，无法度确定警示牌甲车实际的距离，但并无远。国道1号南向38.3公里，林口八家路段17透早6点外嘛发生同款的事故。一台小客车因为故障停伫中线车道，驾驶伫车后检查车况，煞互无注意头前状况的大货车弄着，客车驾驶送医了后重伤不治。88道路比较狭窄，在后方大概70-80公尺的时候，放置三角警示牌。按人脸竞速跑道车辆前方也大概70-80公尺。警方提醒民众行车要注意头前的状况，若拄着故障，等警方到场的时阵，唔通徛伫事故车附近，特别是车后车顶上好准备反光的衫，甲会闪灯的设备，确保来车会使看到民众，避免疑似对弄。公视新闻陈环宇、柯正俊综合报道。再来看昨暗晡新北市的汐止有2边几载人在原街相拍，警方到现场阁发现讲，因的车内有毒品、依托米酯甲K他命。另外，台北市卖倒的通缉犯哦，伫逃亡的期间，阁继续在卖毒品的假皮包，嘛有警方抓到。快达警力到场控制闹事分子，一车掠13人，命大阁有未成年。那2个给我过来，你也过来，驾驶座坐在这边。警方拿早围捕。真紧就甲人撞着，公布超车内，更加意外查扣送食毒品依托米酯，还阁有3级毒品K他命。专案伫新北汐止16暗时10点外，警方接到通报，管区内底出现群众相拍车拼，经过调查发现2排人马因是互相熟悉，进前有做伙租车外出，不过交通违规互开罚单，有人无愿意出钱，所以相约谈判。最后双方是超袂平就拍起来。甲方人等四散逃逸，经同仁迅速调阅监视器锁定犯嫌，并通报快达警力拦截，约2小时在大同路一段某停车场及逮捕甲方13人。这场这部的纠纷演变做大车拼，唔但涉嫌妨碍秩序，警方也按照毒品的罪嫌移送。只是毒品的问题真严重，伫台北信义区是有毒贩，美警察当街就放杀女朋友逃走。刘姓主嫌准备返家时，发现小吃店内的员警起身立即抛弃在旁的女朋友，拔腿狂奔，留下一旁的女友不知所措及伤心欲绝。抓到这位帮派男子，伊对去年就互通缉到单，
靠病毒医生，就惊警方找到伊，一直咧搬厝四隔壁。这届是伫情人节，互掠登去归案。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台中新光三月路起步造成严重的伤亡，有一个伫百货公司边仔工地头一日上班的保全，予落来更帮喊着，公司会协助伊向新光来要求赔偿。这件意外有305个员工哦，佮有3500个专柜的厂商甲工作人员拢受到影响。劳动部是表示讲，头家应该着爱保障员工工作的权益。工人伫吊车顶悬检查大楼的手面，要甲危险的物品随处理掉。起崩意外发生到第5天，台中新光3月大楼的手面也是有可能会继续让物件落来。早起施工人员进行评估，看要安怎处理。那着伤的民众也渐渐在复原。等待星期2开刀处理完了。这位伤者是边仔工地保全，迄当时伊伫咧工地外口交通指挥，想袂到互落落来，更帮结着骹腿严重受伤。一个42岁姓简的保全是台南人，一个人来到台中食头路，想袂到头一天上班就碰到意外。第一天上班，第一天撞。他算你们的正式员工吗？对，最基本的劳健保一定要有。劳健保有的话，那职业灾害就一定有。目前是有薪水的工价，也拿劳工的权益。新光3月之前有强调，会确保305位在职员工的权益。不过受影响的也有3500多位，包括其他专柜美食街相关人员等等。劳动部表示，雇主爱尽全力安排因去到其他的场所继续上班，来确保因的权益。劳动部还是会要求这些雇主必须依照劳基法所列的调动原则，优先将劳工安置到其他合适的工作场域。如果这些受波及的雇主最后还是因为气爆的停工导致经营困难，经过跟劳工的协议申请减班休息，也必须给付劳工最低工资28590元。劳动部表示，雇主若真正找无适当的地点予员工上班，劳资双方会当协商减班休困，不过要有劳工书面同意。雇主也爱遵照规定通报台中市政府劳工局。另外，食过的员工薪水也袂当凭基本工资搁较低来确保员工的权益。公司新闻综合报道。再来看国民党公布民调，指出讲伫核能演绎的部分有73%民众支持哦，强调讲因未来会来推动电业法的修法，放任核电厂使用的年限对40档延长到60档哦。非核工厂的政策要改做煤炭工厂，也毋过民进党团是呼吁讲应该爱先建立社会的共识。台电嘛强调讲核电厂要延役，除了法规哦，还有技术上的问题。电池的介绍敢会阁起，加上核三厂5月份毒药，相关的问题引起关注。立法院新的会期，国民党会甲主战场锁定伫个能源，会推动修正电业法。除了法，爱成立独立专业的能源监督委员会，还有修正核子反应器管制法，甲核电厂使用的年限为40年延长到60年，而且要甲目前非核工厂的政策改做是非碳工厂。非核家园这个口号影响到整个台湾整个能源的发展啊，把核电厂通通都关掉，改用绿电，最后的结果，目前的结果是电价一定会高涨。在今年，我们要快马加鞭，我们站在一个历史的转捩点，我觉得我们要为我们的国家的发展、跟我们产业的发展以及 AI 的竞争要来做负责。根据国民党智库国家政策委员会发布的民调，有77%的民众支持成立独立监督委员会，让电力业务会当透明化。有73.6%的人支持核电继续供电，也有57.8%的人支持甲非核工厂的目标改做是非碳工厂。民进党团烦恼讲，若是欠缺社会共识，硬推动法案，恐惊会引起更较大的政治混淆。国民党嘴巴里面讲要拼民生，但是全部都在拼政争。电的问题，我想绿电是一个全球的趋势，不是改一个字就能够整体去改一个方向。蓝白在整体的总预算当中大砍了补助台电的1000亿，我就问，如果真的台电倒了，蓝白可以承受吗？正常的除役就是它现在是法规的限制嘛，所以法令的限制如果它没有解决，台电目前还是需要依法去做行政。那另外就是它技术上还是要面对核燃料的处置跟安全处理的程序，那这个也需要社会的支持跟地方的同意。台电表示，核电面临法规甲技术的考验，除了持续关注，嘛尊重各界对核能议题意见甲讨论。公司新闻台北报道。
前民众党的党主席郭文地，因为经发生案、个政治献金案封羁押禁见，郭文地爸爸郭成发昨传出病危。郭文地有去看爸爸，今仔早起嘛传出讲郭爸爸过身了，是食到94岁。新竹市长邱成焕早起嘛去殡仪馆来处理后事。民众党团是感谢社会各界的关心甲慰问，郭文地会当来申请返家探视，也毋过郭文地敢有申请呢？巴所表示讲这是个人的文书，无法度对外说明。也毋过巴所嘛强调讲会注意郭文地身心的状况，来提供辅导的资源。再来看伫桃园举办的台湾灯会，顶礼拜6个礼拜，因为天气真好哦，有260万人次，附近的交通拢袂紧袂动，民众嘛调伫机场接温，有一寡要出国民众防尘着赶袂赴回轮机。桃园市政府是加派加班车，嘛放入出入口的限制来消透人潮。工作人员徛几排，看到游客花紧随引导人潮，一切追求更高准。2025年台湾灯会伫桃园开办，为A18、A19两个场地串联。第一个礼拜日，就算是天气蒙，为A到的一直人潮。对，昨天晚上好像蛮多人的，不要那么挤啊。然后现在附近晃看看，然后晚上天黑的时候灯亮了再过去看一下这样。本来想说有考虑要不要来，可是又想说难得，今天看起来还好。可能有早一点来啦，所以等一下要赶快回去。不少民众提早到场，工作人员也申请备案，都因为前一暗，那人太满线场也踢到，敢若记者出站至少半点钟起跳，甚至旅客赶袂着班机，市府16紧急应变，协调增加机场排班客场车，机动调度客运专接车到第2航站，出境旅客会设置机制优先通道，专人引导协助。现场也提供绿色通道，同时有工作人员举牌哦，大家都可以随时呼唤工作人员，告诉他们要前往机场，他们就会协助旅客来前往机场哦，顺利来乘车。机场这份实施4大改善措施，增派现场所得人力，为原先250人增加到270人，每点钟增加8个加班车，平均7.5分钟都有一班车来去，出入站简化，东门定开。另外，也有12点了后，各开2个转接路线。昨天已经破了机场捷运单日最高的运量，来到27万多人。哦，那这个比整个跨年加演唱会活动的人潮还要更多。今天看起来到目前为止，整个疏运活动哦，就看比昨天更顺畅了。记者分析，16中昼经过改善交通状况已经有好起来，台湾灯会也予记者疏运人次车次创史上上悬，各界严加疏运。高市新闻采访报道。提前乡亲哦，这礼拜会有2船的冷气团落南哦，今仔暗时开始，各地头就会较凉冷。北部愈明显，这方面的基隆、北海岸、佮宜兰东部拢会落雨。拜3、拜4的东部啊回温，也毋过拜5，佮有另外一船的冷气团，温度会愈低。北部可能会出现11度到12度的低温。温暖的好天气又搁要结束啊！拜1即时全台高温拢有20度左右，不过气象署表示，拜1开始大陆冷气团落南，暗头啊温度会降至14度到18度左右。另外，伫这方面的北海岸、宜兰山区要注意会落雨。这波冷气团降雨和降温感受较明显的所在，主要是北部地区，佮有宜兰花莲。在周2、周3的这段期间呢，迎风面降雨还是比较明显一些。那在北海岸、宜兰、大台北山区会有一些局部较大雨势，雨的层级会慢慢的提升上来。而到了19号的白天开始呢，又会有一些逐渐缓和的现象，一直到20号这边呢，其实宜兰地区这边都还是会下雨的，但是比较大的极值还是落在比较偏18、19号这一天。气象署表示，这波冷气团会影响到拜3透早，北台湾的天气会较寒冷，温度会伫14度左右。拜3、拜4会略回温，不过拜5开始，阁有另外一波大陆冷气团落南，后壁这波冷气团影响的时间较长，全台的降温也较明显。21号开始南下影响。22号、23号都是在这个冷气团的影响范围。那后面这个时间点呢，可以看到，就在北台湾的温度呢，是可能来到这种12度、13度的温度。那甚至在北部的局部地区，是有可能来到这种11度、12度的温度哦。气象署讲，这礼拜会有2波冷气团影响台湾，目前拜5迄波是毋是会达到强烈大陆冷气团，或者是寒流的级数，阁要观察。
而且民众今礼拜二、个拜六、礼拜这几天天气要是较凉冷，高衫高被先卖收，随时注意降温的情形，避免感到。记者张家嘅曾俊佑台北报道。一罐数加买10万吨的流感疫苗，今仔日送到各县市的卫生局，按算20开始提供65岁以上的老大人自我。台北市卫生局是有1万多吨，另外当用药片哦，佮捐予台北市1000吨的老大人专用的流感疫苗。国内感染科医师是提醒讲，咱国内可能会佮有第2波的疫情，所以呼吁民众就要赶紧去做预防针。影响国内流感还阁伫咧流行期，疾管署顶一日阁买10万剂流感疫苗，17会配送去各县市的卫生局，20开放予65岁以上的社会人，甲55岁以上的原住民等等11类对象来做。这一批的一个疫苗是不含佐剂的一个流感的一个疫苗，我们希望呢提供这10万剂的一个疫苗呢给高风险的一个民众，希望能够降低重症，减少死亡。针对流感疫苗，台北市卫生局17早起开记者会表示，台北市摕到中央分配11160剂的流感疫苗，另外动用药品公司捐予台北市1000剂有计划免疫反应成分的流感疫苗，专门提供予65岁以上的社会人来做。疫苗含佐剂，它主要的功能是可以诱发延长还有增强免疫力，相对于非佐剂的疫苗可以产生比较高的抗体性。针对国内流感疫情，有感染科医师指出，因为台湾的流感拢有2种病毒会分配夹起来，头一波一般会发生伫咧寒人，到新正的时阵会收缩。最近国内流感主要是以 A 型的流感 H1N1 为主，按算数落来流感要会有第2波，可能会一起到5月或者是6月。以今年来讲，可能就是 B 或是 H3N2 都有可能。那第2波呢，一般会流行3到4个月，可能会流行到5、6月，或者到天气热的时候就停掉。医师提醒，唔但是流感疫情要注意，目前新冠病毒佫出现新的变种病毒，要取代目前主流的病毒株 XEC， 按算2个月后就会影响台湾。建议民众都要注疫苗，若去人较侪的所在，都要挂喙罨，才会当保护家己。公视新闻台北报道。再来关心国防部昨发现讲，一日到51架中共军机甲军舰哦，伫台海的附近活动。针对美国国务院的官方网站最近态度无支持台湾独立的理据，外界认为讲这是川普政府友善台湾的表现。也毋过，美国国务院是表示讲，美国一中政策无变。另外，美国在台协会 AIT 嘛表示讲，中国是台海和平甲稳定唯一甲上大威胁。中国直直对台湾军事施压，昨日又搁实施联合战备警巡。国防部侦测到24点钟内有41架处的中国军机，9架处的中国军舰，1架的公务船伫台海四边活动，其中28架处的中国军机超过海峡中线。不过，美国加强挺台湾的力头，美国国务院官网提调无支持台湾独立的依据，互解读川普政府可能改变对台湾的政策，敢有友台，有员爱观察。也可以视为是未来一个跟北京校正的一个筹码的运用。下一步值得观察地方是，从川普2.0的高层官员的口中，甚至包括川普本人口头上的一些表述。不过，美国国务院表态讲是固定的更新，美国有缘主张一中政策。美国在台协会 AIT 是讲到，中国是打对台海和平和稳定的唯一而且上大的威胁。而且，这届美国国务院文字调整的另外一个重点是支持台湾正做国际组织的正式会员，也互解读做可能是要反制中国硬拗275号决议。美国的论述是要让台湾有合理的国际空间，当然退出一些国际组织。这是要反制中共，就是对这些国际组织的操弄。苏志芬是认为讲，川普2.0的战略核心就是要压制中国扩大势力。不过，美方已经宣布退出亲像世界卫生等国际组织。李大中是认为讲，5月 WHA 世界卫生大会，美国敢会委托参像欧盟等友好国家为台湾发声，甚至是美国以实际行动伫联合国组织为台湾争取参与空间，拢是观察的重点。公视新闻采访报道。研发替代医药真受到企业的重视。有人力银行调查就指出，讲有8成科技业务有研发替代药的亏，嘛认为讲会当先来注文优秀的人才。针对中国 AI 人工智慧 DeepSeek 的发展哦，业者嘛表示讲，咱台湾就要愈重视人才培养甲产学合作。清大资工所硕士班毕业的张先生，无想要互家己的专业因为做兵来中断，伊就忙找找研发替代药的课。
好在在最后，伫某一间科技大厂担任串流工程师，伊讲服役1年半的时间，可以提早接触职场，收获真济。研发替代役的好处就是呢，它可以让你这个用在一般工作的生活的方式，然后这同时也可以减免你的这个兵役。选择研替的话呢，第一当然他们可以省掉了当兵的时间，同时他们可以提早卡位知名企业，还可以熟悉到职场文化。因为 AI 时行全球，真侪科技大厂透过研发替代役制度提前定在求财。经济能力银行上新调查显示，有8成科技业捌禁用过研发替代役。原因是包括有利公司培育人才，会当提前有效优秀的人才等，而且对研发替代役的整体表现有6社企业认定表现及格，有2社是企业获80分以上的高评价。他如果升成主管之后，我们又有相关的管理的课程，所以等于就是他自己的实力跟再加上公司的培训来讲的话，他就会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人才。对国家来说，最大的优势其实就在于说，我们把这个优秀的青年人才放在有研发能量的产业上，最后回馈给国家是一个正面的一个研发的成果。根据内政部统计显示，我3年报名申请研发替代役的人，每一年拢超过4000人，平均每年录取原价大约是2600人。人力银行业者指出，面对最近窜起的中国 AI 人工智慧 DeepSeek， 台湾更加需要3校合作，扩大人才，挽救科技业欠工的现象，才会当奠定台湾研发创新实力。公司新闻采访报道。今年初哦 ，DeepSeek 的出现，互人工智慧有愈侪讨论。早起一场会议，就有专家指出讲，咱台湾目前 AI 发展的问题，是因为运算能力佮资料库不够，甲其他国家发展的模型来讲，还无法度比拼。长久 AI 发展困境的座谈会顶面，原底的参加名单，数发部的处长国科会副主委无出席，即开场邀请众人的国民党立委赖士宝，就相批评讲。全球 AI 指数，台湾排名第21名，伫亚洲四小龙是排伫真后壁。即马 DeepSeek 雄雄出来 ，AI 已经唔是单纯的科技议题，是国力的关键。在一个技术还不是很成熟的时候，我们还是要让大家先来做试试看。所以在台北市政府资讯局这边，我们就在每一年，我们请外部的委员来让局处提出他们想要用人工智慧解决的问题。我们先请这些外部委员来确定他在伦理、在法规。在技术上面是不是已经能行？不过透过人工智慧真正经的回答，敢讲拢是正确的。伫微软的 AI 图片生成的平台顶面，写立中华民国的国旗，走出来煞是中国的五星旗，这也显示台湾伫国际 AI 领域互夺走话语权。开发全球第一个科技智慧开讲机器人的联合大学的团队，强调文化主权的重要性。那我们有很棒的这个民主。好像这些呢，都是我们的价值观。那如果呢，你今天用的是其他国家的这个 AI 的大型语言模型，就很有可能呢，把这些我们原本台湾很有价值这些价值观呢，就可能就会忽略掉这样哈。过来，人工智慧基本草案已经完成一套，为 AI 产业提供明确的法律规定。国民党立委呼吁行政院应该加速建立台湾超级算力平台，确保国家级的算力资源。也应该提出对策，让 AI 发展指数目标伫2年内进入全球前10名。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国际新闻来看，美国总统川普甲普廷通电话，两个人拢同意要针对乌俄战争的收束来进行谈判。最新的消息是，可能明仔会伫沙特阿拉伯来见面会谈。川普嘛表示讲，泽伦斯基应该嘛做伙来参加谈判，欧盟是袂加入。法国的外交部长嘛表示讲，欧洲国家的领袖今仔日伫巴黎来召开紧急峰会，来讨论乌俄战争甲欧洲安全的议题。美国总统川普结束行程，演出空军1号了后，回应俄乌和平谈判问题，表示伊相信真紧就会甲罗西亚总统普丁会面，讨论安怎结束俄乌战争。也佮讲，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也会参与会谈。I think he wants to stop fighting. They have a big, powerful machine. You understand that, and they defeated Hitler and they defeated Napoleon. You know, they've been fighting a long time. They've done it before, and but I think he'd like to. I think he would like to stop fighting.
不过乌克兰政府高层表示，几乎并无受邀参加伫沙烏地阿拉伯舉行的多邊會談。泽伦斯基17到阿拉伯聯合大公國訪問，強調即馬上重要就是互更較濟互掠去的人轉來，甲各項人道主義計劃。未來幾日，伊也要訪問土耳其、沙烏地阿拉伯等國。 It will reach a point when if it's real negotiations, and we're not there yet, but if that were to happen, Ukraine will have to be involved because they're the one that were invaded, and the Europeans will have to be involved. 川普伫无事先甲欧洲盟友乌克兰协商的情况之下，甲普京通电话，互各界拢真惊吓。川普任命的罗欧问题特使也表示，欧洲未伫和平谈判中占有一位。 The answer to that last question, just as you framed it, the answer is no. The answer to the earlier part of that question is yes. Of course, the Ukrainians are going to be at the table. 面对高级的状况，法国国长证实，欧洲主要国家领袖17会伫巴黎召开紧急峰会，包括英国首相斯凯尔、德国总理肖兹、北约秘书长鲁迪、欧盟执委会主席冯德莱恩，甲意大利、波兰、西班牙等国领袖拢会参与讨论俄乌战争甲欧洲安全议题。公司新闻第为您编译。 美国总统川普要扣关税，严重影响到全球真侪产业。后个月开始，进口美国的钢铁拢爱扣25%的关税。对于南韩来讲压力是真大。当地钢铁公司的员工即嘛是真烦恼，讲会无头路。 浦项市过去数十年来一直生产出的钢铁，为南韩经济快速起起提供动力。去年，南韩是美国第4大钢铁出口国，占美国钢铁进口总量的13%。不过，钢铁业最近几年面临来自外国竞争的强大压力。目前，企业官员甲员工拢烦恼，美国后个月起对所有进口美国的钢材扣25%关税，会造成破坏性的影响，对经济造成重大冲击。 전자 이런 것들이 발달된 이 부분에 있어서 그리고 또 수출 주도형 국가에서 이제 경제가 좀 극단적으로 이해하면 상당한 충격을 받아서 폭망 그렇게 가든지. 浦项位伫首尔东南方670公里，伫主权高度集中伫首尔，其他地区发展无平均的情况愈来愈严重的南韩。浦项是咱地的重要工业中心，有业者认为钢铁业提供优质工作机会，维持当地经济，也也形成钢铁业制造的污染，这条公安更较危险。南韩钢铁业最近几年甲中国同款，生产过剩，全球需求减少。分析师警告，若中国廉价的钢铁禁止进入美国市场，会转向抑制东南亚甲欧洲，南韩钢铁业的继续竞争会更加激烈。有一寡人认为，这个危机会当为南韩企业走找新出口市场带来机会。也不过，浦项已经有几啊间的工厂倒店，真侪间工厂员工烦恼饭碗保袂掉。 여기에 구조조정을 할 수 있는 기회가 돼서 비용을 줄이고 수익을 높이는 거, 미국에 지어서 미국에서 또 생산하고 미국 내에 어느 정도 생산을 늘려면 그게 수익이 되는 거니까 기업한테는 항상 그랬던 것 같아요. 法新社记者走访现代钢铁公司旗下一间去年底关起来工厂，无运作，只有几个员工看守。其中一个表示，敢若去年都有20个同事防止欠，浦项的钢铁业走向衰微。更较让人烦恼的是，唔知这一切什么时阵会全面放弃。公司新闻黄伟明编译。 再来看奥地利昨发生随机杀人案，造成1个人死亡，5个人受伤。当地官员是表示讲，这嫌犯可能甲恐怖组织伊斯兰国有关系。 涂家境分别考起来范围，就是14岁青少年伫咧路下被随机抬死的现场，边仔真侪蜡烛卡片表示哀悼。当局讲，这件攻击案甲恐怖组织伊斯兰国有关系。Ein islamistischer Anschlag mit IS-Bezug eines Attentäters, der innerhalb kürzester Zeit sich offensichtlich, so der Stand der Ermittlungen, über das Internet online radikalisiert hat. Und wenn ich sage anlasslose Massenüberprüfung, dann gibt es natürlich spezielle Zielgruppen rechtlich uns weiterentwickeln, damit die Polizei, die Behörden, der Staatsschutz, der Verfassungsschutz auch die entsprechenden 警方讲，凶手已经被抓到，是来自叙利亚23岁查甫人，无前科，摕有效的居留许可，伊的庇护申请也阁伫咧走流程。案发进前是一个普通人，即马被指控杀人加杀人未遂。Durch die Straßen laufender Mann. Am Hauptplatz in Villach nächst der Draustadtbrücke wahllos mit einem Klappmesser. Ein Zeuge sah den Vorfall und
entschied sich einzuschreiten. Er rammt mit seinem PKW den Täter und hat so vermutlich Schlimmeres verhindert.移民的问题伫咧欧洲愈来愈敏感，有一寡欧洲国家具有的政治人物要求开始进行遣返行动。奥地利则嘛正对庇护法伫咧进行全国辩论。去年的选举，具有的自由党第一名赢，不过因这个党无法度做联合政府，和总统范德贝伦正伫咧考虑是毋是要召开临时选举做少数党政府，或者是邀请其他的政党加专家团体做政府。自由党党魁基克就趁这边太人案的机会，讲奥地利就要严厉镇压庇护。公司新闻吴文玲编写。这个月15是印度的大乌节哦，是在地正闹热的活动，也毋过所发生人打人的意外。伫印度的首都新德里有2台火车因为慢分哦，但要坐车去参加大乌节的人是真多，大家小姐要上车，结果就发生人打人的事故，至少造成15个人死亡。车站内底因为火车严重慢班，民众单车等甲坐咧涂骹，个人归去倒咧困。印度新德里一个火车头，当地15暗时8点左右，因为有火车严重慢班，互伫个月台等车民众汹汹增加。等甲火车到站了后，出现民众小钱要进入车厢的状况，发生烧火烧杀事故。2 ट्रेन का डिले होना और कुछ एक्स्ट्रा क्राउड और पैसेंजर का फुटबॉल, उसके कारण ऐसी सिचुएशन हुई कि थोड़ी सी गैदरिंग ज़्यादा हो गई इन कम स्पेस में, तो उसमें कुछ लोग इंजर हुए। 综合外国媒体报道，单车民众拢是要去大乌节举办的地点普拉雅格拉奇。2个火车由无同的月台进站了后，2个月台拢发生人潮伤过客、烧火烧杀的事故，包括3名儿童，造成超过10人死亡。这嘛是今年印度大乌节伫正月29发生烧火烧杀事故，造成将近40人死亡了后，搁一摆发生同款的状况。15 लोग तो आधिकारिक तौर पर मृत पाए गए हैं, उनको मृत स्थिति में ही लाया गया है। उनके परिवारों को सूचना भी पहुंचा दी गई है। तकरीबन उतने ही इंजर्ड लोग यहाँ पे मौजूद हैं। 印度总理莫迪知影消息了后，伫社群媒体 X 发文哀悼，望双方早日好起来。伫印度铁路部长维什纳嘛下令调查事故原因。公司新闻台是同朋友。过来消息来看，宜兰县的原住民事务所的所长林志雷涉嫌性骚扰公所的查某科长，去年6月，互县政府记升阶2届哦。被害人冇提出告诉，法院嘛判伊6个月有期徒刑。也毋过林志雷目前搁担任所长，无受到影响。外界嘛批评讲，县政府包庇。那因为奖励金也只能这个伫县议会接受议员质询的，是宜兰县原住民事务所所长林志雷。伊涉嫌伫南澳乡公所咧食头路的时阵，甲女科长性骚扰。去年3月案件爆出来了后，县府启动调查，认定林志雷性骚扰的行为是事实。不过，敢若记2期刑界，法院审理了后，以强制罪甲伊判6个月。不过，林志雷到达要继续咧做主管的职务。他在性骚成立的时候就应该要调离啊，可是我不知道为什么县府就不采取这个动作啊，就是包庇啊。受害者目前还搁伫南澳乡公所食头路，因为是原住民的乡镇，伫业务上清在会有甲林志雷接触的机会，敢若当请同事代替处理业务。至于县府到达，也无甲林志雷调离开主管的职务，根本就是咧夹硬。因若针对法院，敢若以强制罪甲伊判刑，受害者是真不服，嘛会提起上诉。所以讲哦，这县府的处理这题哈，都是要等到什么判决下来才要做调整哦，这个不对啦。因为他们是有业务的接触。面对判决的结果，林志雷讲，伊感觉真冤枉，情绪嘛受到影响，会上诉捍卫伊的清白。因若职务的问题会尊重县府的决定，目前会甲手头的工课先做好。因为他当时发生地是在南澳乡公所，所以当时已经离开了南澳乡公所，已经让他们没有再接触的机会，所以当时就没有做这样一个处置。县府讲，这个案件是发生伫3年前，地点是伫南澳乡公所。受害者申诉了后，就甲林志雷调离开南澳乡公所，双方已经未见着面，所以敢若记2期刑界。因若林志雷敢会调离开主管的职务，听候受到法院的判决书了后再来处理。公司新闻宜兰报道。再来看台中市政府伫南屯区的一个工地哦，有人去偷摕电缆线，计共是偷103公斤，卖2万块。警方已经抓到嫌犯，马上台中地检署侦办。
42岁姓杜的查甫人，半暝伫咧工地外口热趖，勘查地形，规划逃走的路线。加长到一时，伊等到现场影一个，看4颗练灯无人，就赶紧为威利亚下骹30公分悬的空拍，扔入去工地内底，偷摕电缆线。南屯的台中市政府档案大楼正咧进行内政补强的工程，1月底所有插头甲配电箱的电缆头前灯摕去卖。利用30公分围里缝隙钻入工地行窃，得手部分电缆线后逃逸，再以废五金名义低价变卖换取现金。警方获报后立即组成专案小组，持搜索标至其住处查扣犯罪工具。电缆去互插头绑皮、塑胶皮等伫咧涂骹。警方表示，这个姓杜的嫌犯拢总偷摕103公斤的电缆，事后是准做派档旧车赎买，赚现金2万块。警方成立专案小组去嫌犯引导掠人，专案依照窃盗罪嫌移送台中地检署侦办。所以，我们这个部分在发生事情之后，我们已经有责成我们的施工团队要加强，等于是整个工区的一个安全管理的部分，然后主要是加强就是工地的一个巡检的频率，还有进出人员的一个管制。所以缝隙的部分的话，我们只会把它封起来。市府表示会检讨改进，第7分局强调讲，接落来针对无人管理的建筑物甲工地加强巡逻，民众若发现有奇奇怪怪的人，嘛会当通报警方，莫互贼头有机会做歹代志。公司新闻综合报道。经济部的4大国营事业公布2024年的财报，台电去年是了411亿，中油是了355亿，台水嘛因为自来水的工程，去年是了41亿8千万哦，只有台糖有趁钱，去年计共趁57亿5千万。大田考生坐咧参加申请人员的真试，经济部旗下国营事业包含台电、台水、台糖、中油，是大众心目中的铁饭碗。不过最近2024年财报陆续出来，却是一片红字，亏损上济是台电，去年供电度数2503亿，支出9125亿，税前亏损计共411亿，累计是有4229亿遮济。第2名中油也同款亏损355亿，累计的亏损691亿，佮有台水计共亏损41.8亿，敢若台糖的负业绩。净利是57.5亿。就是整个燃料的成本其实虽然有降，但是造成我们的售电成本目前还是高于我们的单价了。我们现在做的很多工程，大概都是一些风险跟备援的考量，比如说有一些突发的状况，有一些破管那不要影响到民众一个正常的一个供水，我们就做了一些很多副线的工程。分析亏损的原因，台水表示因为投入自来水工程，自行借贷的金额已经有1000多亿，每年利息的费用敢若会变多，后续阁有工程陆续完工的拮据摊提。不过民生基本用水真必要，真歹改善。也若台电甲中油受到国际燃料计价，加上民生用电用油暂时唔起价，亏损继续扩大。中油公司它要取消哑铃最低价，基本上我们部里面也是持这个支持的态度，要把这种不正常的这种因素排除。不过国营事业全面亏损，民众烦恼继续对得起。对此，台电上紧是爱伫3月份电钱审议委员会提出报告来讨论，台水是会伫3个月内提出水钱检讨的方案，再去讨论。中油是会透过每一礼拜的精算来调整。我觉得电价上涨的可能性是比较高啦，你不能把所有控制物价的责任都推给这些国营企业。学者是呼吁讲，油、水电拢是基本的民生用品，中央应该拨补较侪预算。若是互国营事业家己承担，来继续亏损，恐惊也是爱全面承担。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去年4月初3，华人大地震了后，造成环状线受损停驶哦。今年初，新北市政府是指出讲，结构工程协会调查报告认为讲，是中华工程无依照设计图来施工，要求偿19.27亿。中华工程嘛回应讲地震迄当时，环状线的地震侦测站互拐起来咯，这恐惊有人为的疏失。去年起降机工程人员对所位进行修复。去年4月初3，花莲大地震了后，捷运环状线地震派去经过200多工抢修。新北市府伫今年1月初公布中华民国结构工程协会调查报告，指出是因为搬设机床顶面的雕破板
互闯过，最后执行失效，地主大娘错位，并且指控施工的中华工程无按图施工。对此，中钢反击讲，相关的施工计划都拢经过相关的单位审核通过才施作。韩氏之城它本身的设计都是经过业主还有设计单位的同意，而这个施工的整个的过程有882颗，换句话说，插销也有882个以上。那这些的内容有860颗都没有问题。那你可以想象，这个22个有问题的插销，到底是真的它有问题，还是因为有其他的结果？委任律师指出，事发了后，商办财运局甲责任归户中钢。不过，经过中钢的了解，施工伫中原站的地动侦测站呈现关起来的状态。地主地动发生的时，无法度得到侦测的数据，根本无法度提供调查单位判断当时环状线所承受的地动强度，认为调查报告是无啥公正。我们一定向中工求偿19.27亿。这是报告的内容，详细的所有的问题，我们尊重专业，也尊重公正团体的判断。针对中华工程强调讲无法度接受调查单位和相关单位不实的指控，新北市也强硬回击，环状线所谓的鉴定报告是由公正的第三方专家学者完成，尊重专业的判断，也依法提出求偿。公司新闻采访报道。一间连锁的木瓜牛奶店有伫台湾港伫网络曝光店内用生果烂去的木瓜拍果汁，主管阁翕影片教员工安怎来处理生果烂去的木瓜。桃园的卫生局已经派人去稽查了。木瓜放到烂掉或者熟掉的时候，不能丢掉哦。来看我怎么弄。影片内底连锁木瓜牛奶店的主管亲身来示范安怎处理烂去的木瓜，并且要求员工袂使将烂去也是生果的木瓜稀撒，即要把这个生果的所在下掉，也是会使继续卖给消费者。发霉的地方把它割掉，不是整颗丢哦，这都是钱哦。一个讲是前员工的网友进前伫社群平台发文讲，店头拄叫货时阵木瓜是好的，等到水果生果烂去了后，主管要求必须拿下那片水果味，再搁泡做饮料来卖人客。更加店名5间分店是黑名单，消息爆出来了后，消费者讲会惊。有点担心，就是会有一阵子不会想要在外面就是买那个木瓜牛奶，会担心自己是不是也会中标，可能上吐下泻之类的。前阵子新闻很多，很担心食安问题。对此，动物科医师警告讲，若是生果烂去的水果，千万唔通食，真可能诱发食物中毒，出现吐、落屎这急性的胃肠炎的症状。也来桃园市卫生局已经主动派人到分店来稽查。经现场查核，未见有案内情形。如使用变质腐败的食材原料制作成食品，裁罚新台币6万元以上至2亿元以下罚款。就算把坏的部分把它切掉，那个好的部分可能有一些浸湿，我们还是可能会吃到一些微生物污染的地方。有一间连锁木瓜牛奶伫台北市有多间分店，台北市卫生局讲会派人去台北市的分店稽查。不过已经有家民业者认为讲，这个网友发文已经严重影响商誉，已经报警提出告诉。也那这总公司到记者截稿为止，拢也无回应。记者综合报道。去年因为小人衰风台经济的财损是真严重，产量是减少真侪哦，所以即马经济真贵，产地大卖价1公斤起到95块，比去年同期的50块贵1倍。婚林的金蕉农透早就无用采收金蕉，也毋过受到去年连续的风台影响，地区全台各地金蕉受损严重。有农民讲产量比去年减3成以上，虽然目前的价格每公斤95块，但产量少，收成有限。南部无啦，南部算金蕉的王国啊，香蕉南部是香蕉王国啊，拢无啊。好价来讲啦，伊即马卖到啊，嘛是一礼拜过一礼拜啦，寒天拢爱搁等超几个月才会往收啊。来到果子大，有头家表示，金蕉的价钱对1个月前就一直在起，有当时啊，敢若会当对大盘批少量的货来卖，若准叫无货，就敢若会当准拄煞。是你如果今天跟他订，他说一定要用订的，然后大概1个礼拜还是5到10天才能给你，然后你订10箱，那只能给你1箱。跟去年同期比较，去年同期大概是每公斤大概50到55，所以比去年大概高了1倍啦。然后因为整个产量也有差，那产量也要少了大概1/3以上。
农业处表示，目前金蕉的介绍也伫咧关价，主要是受到去年风台影响，地区全台各地拢有金蕉树啊倒长凹长，再加上最近几落波冷气团，互金蕉恶生长，产量少，落价机会无大。公司新闻综合报道。来看花莲寿丰乡的水产养殖区哦，最近发现讲有部分鱼池病毒弄死了，因为养殖户无摒扫好清气，臭味嘛影响到附近的观光市场。公司是表示讲，就要求负责人得爱摒扫哦，嘛指出讲可能是最近的低温造成鱼死亡。这是花莲寿丰乡的水产养殖区，鱼源专门饲台湾鲷、鲈鱼、黄金拉啊等，不过其中有部分的鱼池最近水面上漂着大量的死亡鱼啊，阵阵恶臭，后来体验蒙拉的游客拢真烦恼。它跟这里的水是相连的吗？就是你会不会有这样的疑虑？这样，如果是相连的话，就会有，我会觉得是不是水质有遭到污染？附近有时候表示，大量死亡鱼啊是进口的鱼种巴沙鱼，大约伫过年了后就开始死亡，怀疑是管理不好造成的。水的关系啦，很久了啦，我来都有看到啊。它养那个猪留下来的大便，然后留下来大便有时候太咸的话，鱼也受不了啊。公司表示，直接到鱼群死亡的回报，就派遣相关人员去调查，初步认定是农历年后连日低温所造成，再加上最近气候回升，水中用氧量不足，鱼群才死亡。在台湾鲷以及鲈鱼、花生死亡的情形，立即来联系养殖户，依照废弃物清理法，尽快清除冻毙遗体，避免造成二次污染。公司强调，高种花的死亡鱼体袂当黑白蛋，若无会违反废弃物清理法，裁罚新台币6000至3万。另外，这个鱼群海水虽然无甲黄金拉池直接相连，也不过若养殖服务清理会连续开发。公司新闻采访报道。环境部今仔甲水利署签署合作备忘录，要针对治水来进行研究哦。会先针对淡水河的污染整治来研究，双方会伫恒华来设观测站，随时来了解水质的变化。签署合作备忘录，佮翕相纪念，为着迎接气候变迁的严重挑战，环境部的国家环境研究院甲水利署合作。希望将对地理技术等进行研究，也积极开展对气候变迁减缓调适合作应用。我们预计呢，未来这几个月会推出一个透明淡水河的平台，让大家知道说所有的这个淡水河附近的这个水的流域，它的污染的现况，我们都需要中央跟地方的一起来合作。那这个部分呢，我们会跟水利署密切的来配合。除了我们自己的监测站之外，还有环境部所辖的水池监测站，哪一些的地方是比较有潜在的这个污染源，就可以采取相应的措施。双方先锁定淡水河的污染整治，及时降压水质变化。另外，因为碳费源难上路，环境部统计有9成企业愿意伫减碳上使用优惠费率。环境部也希望在2027年走向碳费、碳交易制度相轨制。它其实里面有500多亿是台泥在土耳其还有葡萄牙的水泥厂所贡献的，就很适合，因为它有欧洲的经验。那例如说台积电，它其实未来也会在德国设厂。环境部强调，未来邀请水利业、电子业到欧盟去参与相关会议，学习欧盟的经验，也会参考瓦近日本的推动经验，希望未来和减碳价值由市场机制来决定。公司新闻采访报道。文化内容7正义南部营运中心今仔伫高雄成立，嘛甲高雄市政府签合作意向书。文策会的董事长蔡家俊是表示讲，包括美国、韩国等制作公司拢有可能会来高雄投资。文化内容7正义董事长蔡家俊、高雄市长陈其迈两人做伙签合作意向书，嘛宣布文策院的南部营运中心17正式成立。陈其迈表示，无论是电影、电视的制作，也是 AR、VR 新科技的结合运用，这几年伫高雄已经做出规模。透过文策院的对接，希望会当和南部的文化相关产业有更加侪资源。藉由跟文策院签订 MOU 也能够让我们这一些相关的数位内容产业能够更加及时的来对接包括地方跟中央的资源。文策院去年2024年，光1年我们大概就投资了大概快100个各种影视、舞台剧、漫画各种专案。
刚嘉润说，过去3-4年，我们跟高雄台一共做了10个案子，希望未来至少每一年，至少光是高雄在跟我们这边合作，每一年至少都要超过10个案。蔡家俊表示，包括美国著名的特效公司、甲韩国的制作公司，拢准备要来台湾设公司投资拍片。目前高雄是因心内上好的地点，伊爱尽力将资源带来高雄。一直伫高雄拍片的导演孙介兴表示，这2年南部文化产业的改变，因的感受上深。目前伊认为，国爱努力拍片，都是将人才带回来高雄。包括主创、包括技术职的工作人员，都可以一起回到高雄。那作为在高雄的创作者，以后如果我们想要开发，我们想要设置新的作品的话，就是也才有人可以一起跟我们完成。文正义表示，高雄伫文化科技这方面做了真好，透过双方的合作，会当促成更较侪企业甲文化工作者即时做对接，好在地文化内容产业有更较侪发展机会。记者柯家祖、柯昭雄高雄采访报道。来看台北市北投国中伫日本时代是叫做北投国民学校，一直到国民政府来台湾，北投当地头人出钱出力办初中，才改做是北投初中。伫校园内有一个纪念碑，因为有详细记录着这段历史，嘛方指定做一般古物。这个看起来真有历史分裂的纪念碑，就伫咧北投国中的校园内。这是民国36年的纪念碑，纪念碑顶面所刻的人名，拢是当时有斗3工捐钱办初中的地方人士。这应该要互后代子孙知影。当初为着要栽培咱在地囡仔，你要培养这个人才，当初人是安尼用心。对无？毋是干那出钱出力尔，对无？你当初你话爱去政府申请，爱个安怎？爱个你一间学校要办起来，还偌济代志爱做。伫日本时代，这间学校是北投国民学校，后来国民政府来台湾，地方头人出钱出力，改做北投初级中学，因为伊记录着国民教育的变迁，加上这款纪念碑的数量真少，台北市立文献馆甲伊指定做一般的古物。建校碑，台湾很多学校都有，可是它这个碑稀少的点是，它是从小学校改制成中学校，然后又是地方捐钱促成的，所以这样的碑它的稀少性在这。我自细汉真是老师的照顾，迄实在是一世人影响一世人，我真感动，真感谢，所以我今嘛我能好好来做老师，我能好好来做校长。校长本身嘛是北投国中毕业的学生，伊真感谢北投国中的培养，所以伊嘛发心透过教育来回报北投这个所在。未来伊嘛计划把纪念碑的历史甲故事加入课程，让学生会当知影食果子、拜树头的道理。记者陈阿选、柯敏哲台北报道。来看台北市的台湾语协会伫2003年成立到大，逐档拢会开课办读书会，佮有办文化讲座，嘛拢是免费开放。因为长期注行台语的推广，今年嘛得到114年度本土语言杰出贡献奖的团体奖。迄无啊，滴甲管啊？厨师的台语呢？台语。中破塞来，你去讲一解。中破塞。囡仔勇敢举手讲出肚内底职业，虽然一开始讲华语，老师又愿鼓励开喙对咧念，也甲伊加分。这是台语老师的日常，只要囡仔愿意开喙讲台语，就爱鼓励，一点一滴的进步，就是台语传承的一个愿望。加学一种语言，咱会当帮这个囡仔伊的生命，加增加足侪光彩。这就是咱要传承的这个使命感。黄金斌是台语教学资源老师，也是台北市台湾语协会理事长。伊一个下课就爱赶紧赶去另外一间学校教册，真济台语教学资源人员爱兼顾那间学校。这教职人员有台语专业，毋过无上过师资培训的课程，一开始入去教育现场，嘛拄着困难，大家就互相讨论交流。了后，伫2003年成立台北市台湾语协会。咱入去，咱样样要教，咱嘛是会惊。所以因若是要来教，因嘛是会惊，所以咱会提供这个讲，这个过程是差不多安怎，互因会了解，互因会感觉心会稳定。台湾语协会逐年拢会开台语教学课程，也免费开放予教学资源人员来上课。长期为着台语传承、台语教育伫第一线拍拼，也得到114年本土语言杰出贡献奖的团体奖。因用家己的开力，家己做，毋是去甲政府请钱。
家己安尼继续直直做，每一个地方上地方安尼无放弃，基本的其实这个困难嘛就要紧的。协会表示，大约有8成的台语老师拢是教学志愿人员。台北市台湾语协会这22年来，正做第一线台语老师背后重要的力量。记者张家嘅谢桂林台北报道。下晡晡的天气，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北部地区上低16度，上悬22度。中部地区上低17度，上悬25度。南部地区上低19度，上悬25度。东部地区上低17度，上悬22度。关岛地区上低11度，上悬19度。感谢观众朋友收看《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下晡3点，咱再会。10当前就开始咧收，看要安怎回收这太阳能板。你甲看，一般咱发电20当，伊歹去的时候吼，我互大家气嫌。我就想讲，唔知有啥物办法吼，可以变成是一寡材料，会使搁利用。咱我希望迄材料用了，不爱用的时候，搁摕转来搁用，从摇篮到